福州闽侯大学城胖永辉重新升级开业了。今天一起来逛逛我们福建版的胖东来。早就听说胖永辉的试吃很厉害，今天空腹来的，看看能不能零元吃饱。开场先来熟食区，琳琅满目，看得眼花缭乱。这个荔枝肉也太诱人了吧！好在我想吃的几乎都摆在试吃台上了。谢谢。清甜多汁的西瓜吃了，卤肉吃了，小红肠吃了，桂花糕吃了，猪蹄儿吃了，凉皮也吃了。真的是每样都好吃，一口爆汁的 Q 弹永辉大鱼丸，真的是太好吃了啦！烘焙区香甜幸福的味道扑鼻而来，我平时都会在晚上来扫荡一番，因为他们晚上8点后就开始打折，熟食和烘焙都只卖当天新鲜的。就算柜台上没摆出来的，也可以和工作人员说，他们会非常大方热情的给你一大块。永辉的试吃面包终于也是给我吃上了。水果区就更严格了，468法则，4小时8折，超过8小时就下架。胖永辉，你真是太良心了！逛到这里，我已经吃饱了。开启我的买模式，不知道买什么的朋友，进来就看这2个标，超值贱货就是他们家的销量 top，19.9元30枚的无抗鲜鸡蛋，可以放心生吃。还有我每次都买的橙汁，100%纯度，一大瓶才13.5元，9.9元的永辉特别定制酸奶，香浓可口，配料表非常干净，小朋友可爱喝了。我永浩推荐的。永辉头道特级生抽9.92来一个，永辉东北长粒大米37.925千克，还有超级香甜的加农香糯椒9.92 650克。贤惠的我认准了优质评价的标签，这些都是永辉的口碑评价好物，是我对比过的实惠。永辉，你真的有在认真为我省钱。在永辉买海鲜，工作人员是会主动帮你沥水的，海鲜也是可以付费加工成海鲜大餐的。买肉类是可以为你切片、切断、切块的，连牛排都是可以代煎好的。滋滋冒油的牛肉串太诱人了，有随季节变换的免费饮品，有的货架还配备了放大镜。好了，以后我老了只逛你们家，可自取的免费冰袋、购物车消毒湿巾、直饮机、洗手机、烘干机，甚至头梳橡皮筋都有。终于也能让我在福建体验上许昌人民的快乐了。爆改后的胖永辉真的太值得来体验一番了。